欢迎收看老炮电影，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史上投资最多却铺盖最惨的电影《割喉岛》。海盗之女摩根共赴一命，成为了启明星号的新船长，拿着父亲投币上的地图，他率领众人前往割喉岛寻找巨额宝藏。但地图总共分为三份，要想到达割喉岛，需得到地图一男和地图二男手中的其他两块地图。为了寻找能看懂地图上的拉丁文的人，摩根顶着悬赏通缉犯的身份前往了牙买加黄港，在那里他以拍卖的方式买下了深谙拉丁文的威廉，但也遭到了皇家卫队的围追堵截。在马车上，摩根像男人一样与官兵展开了肉搏，最终两人成功躲过了皇家舰队的炮轰，逃出升天。在破译了父亲头皮上的地图后，摩根一行人又来到了地图一男的住所，并成功跟地图一男达成了合作共识。谁料地图二男也尾随摩根而至，想要独吞宝藏的地图二男与摩根一行人展开了殊死搏斗。混乱中，威廉从地图一男身上偷到了他的地图，而摩根虽然被地图二男用枪打中，但也趁机得到了他身上的那块地图。现在三块地图总算到了摩根的船上，为了帮摩根治伤，威廉亲自操刀处理伤口，两人一来二去就干柴烈火，不可描述了。但其实狡黠的威廉一直隐瞒着自己得到地图一男手中地图的事实，他也想独吞宝藏，毕竟女人如衣服，金钱如手足，有了钱就有大把女人呢。可惜摩根的主角之眼很快就看穿了他的把戏，拿着威廉包好的正确航海图，摩根率众扬帆起锚，开向割喉岛。不甘心的地图二男带领着他的收获者号也悄悄跟上了摩根。在途中，摩根等人遭遇了一阵强烈的风浪，眼看着船即将被海浪吞噬，摩根手下的船员们纷纷选择了叛变，投靠地图二男。摩根与其心腹船员被驱逐出了启明星号。经过一夜风雨的洗礼，摩根跟心腹船员被冲往了一座岛屿，这正是他们要寻找的割喉岛。在岛上，他们解救了先到一步却深陷沼泽的威廉，然后按图索骥，在位于悬崖峭壁上的山洞中找到了大量黄金珠宝。此时地图二男也连同皇家舰队赶到了割喉岛，准备利用人数的优势坐收渔利。一番斗智斗勇，短兵相接后，摩根反败为胜，夺回了财宝，并带领着船员们展开了新的冒险。割喉岛于1995年上映，全程水上实景拍摄，总耗资达$9200万，但电影最终只收回$9500万的票房，亏损达90%，成为史上最赔钱的电影，并载入了吉尼斯世界纪录。炮哥认为，不管这部片剧情如何，摩根的女海盗形象在当时乃至现在来说都是十分新颖的。以上就是这期老炮电影带给您的内容。老炮电影每天都有新东西，喜欢就关注我吧。